欢迎继续收听由桑梓播讲的长篇玄幻小说《斗破苍穹》第243回。古河开始怀疑萧炎了，可是他的怀疑有什么根据吗？一个不到20岁的斗皇强者，想起这个，古河就有种荒诞的感觉。这什么时候斗皇强者居然这么容易就能达到了呢？就算他每天吃高级的丹药啊，当大米饭吃，那也绝对不可能在短短20岁就成为一名斗皇级别的强者呀。身后徒弟柳玲也是苦笑的摇了摇头，到了现在他方才知道，他和萧炎之间呢，究竟存在着多大的差距。每次就在他以为对方即将达到极限的时候，却是又猛地露出隐藏的冰山一角，让的柳玲有心追赶却无能为力。场中的针锋相对持续了半晌，萧炎抬头瞟着云棱，他似乎啊也想明白了，这个老家伙呀，今天是打定了主意不会让他离开了。当下心中也是略微升腾起些许的不耐，他拂袖冷声道：云棱长老，我也不想和你多费口舌，如果你没有确凿证据的话，还是不要随意污蔑的好。虽然云岚宗势大，可是这个名声传出去可不太好听啊，而且脚掌在我身上，去留还轮不到你替我做主。说罢萧炎转身就对着石阶踏下去了。抱歉，在我们没有查清究竟是谁杀了莫城之前，萧炎先生或许得在云岚宗暂时住一段时间了。云棱说着手掌一挥，执法队留下他。云棱的喝声刚落，广场上近千名云岚宗弟子中猛然爆射出十几道白色的影子，斗气涌动，身形移动间瞬间便是把萧炎包围其中。没有丝毫的废话，这些脸色冷厉的云岚宗执法队双手翻动，长剑闪烁而出，剑身一摆，十几道剑影把萧炎包裹而进。这云岚宗的执法队是由宗内长老从那些实力优秀的弟子中挑出来的，论起实力来也许排在云岚宗上等水平线左右，而且呢彼此间的配合默契，通常十几个人出手，即使实力超出他们一阶的对手也是难以抵挡。这一次出手拦截萧炎的十几个执法队的弟子，看到他们身上所显示出的斗气杀衣，明显实力在斗师的级别。滚！望着从四面八方扑涌而来的连绵的剑影，萧炎脸色一冷，一声冷喝，手掌猛然抓住肩上的尺柄，手臂挥动，巨大的玄重尺再度脱离后背，脚尖轻点，身体顿时犹如那陀螺一般迅速高速的旋转起来了。黑色的巨齿带起一股强悍的劲气，从立脚之处扩散而出，劲风呼啸间人影接触处，一道道清脆的金铁交鸣之声不断传来。砰！随着一道轻微的闷响，十几道白影猛地自交手之处暴退而出，脚掌擦着地板划出将近十几米，方才缓缓地停住。低头望着那断裂的长剑，这些执法队弟子脸色都是有些变化。这个家伙呀，能够打败纳兰师姐果然不是靠的运气。一击击退十几名执法弟子，萧炎的脸色也是逐渐阴沉了下来，他转身冷冷地盯着云棱：云棱长老，这是什么意思？萧炎先生，在未能洗脱你的嫌疑之前，恐怕你不能离开云岚宗，
所以还请听从老夫之言，安心在云岚宗待一段时间吧。等宗主回来以后，我们会彻底查清此事的。萧炎眼睛虚眯，寒芒在眼眸中闪掠而过，目光缓缓在场中扫过，旋即停在了云棱的身上，握着尺柄的手掌略微紧了紧，长长的吐了口气，身体呢也是逐渐的松懈下来了。察觉到萧炎的身体放松，云棱也是悄悄的松了口气。然而就在他以为萧炎打算放弃抵抗的时候，后者脚面忽然一踏，随着一道能量炸响，身体化作一道黑影，对着广场之外飙射而去。拦住他！萧炎这突如其来的举动，让得云棱脸色一寒。云棱的喝声刚落，那一旁的葛叶竟然是动作最快，斗气自体内狂涌而出，脚掌蹬地，身体顿时犹如那离弦的箭支一般闪掠飞过了大半场，干枯的手掌一曲一卷，几道尖锐的劲风爆射而出，劲风缠绕间居然隐隐封锁了萧炎的退路。这般快速的凌厉的手段，不愧是斗灵级别的强者呀，身后破空而来的尖锐的劲气让着萧炎眉头大皱，手中的玄重尺猛地插到地面上，前冲的身形也是生生停顿，双脚微弯，旋即冲天而起，肩膀一颤，紫云翼展现出来，没有丝毫的迟疑，双翼展动，便是对着云岚山之外狂掠而去。萧炎，给我留下！望着那冲天而起的萧炎，云棱一声厉喝，手掌一挥，石台上三位年龄最大的白袍老者身体微颤，居然是缓缓消失。等再度出现的时候，已经成了三角之状，把萧炎的退路完全拦下了。三股澎湃的斗气自三人体内汹涌而出，强大的压迫力把萧炎牢牢地锁定着。天空之上，三位白袍老者背后斗气之翼缓缓扇动着，因为庞大斗气外溢的缘故，竟然使得周围的空间略微有些虚幻。面对着三位白袍老者身后的斗气之翼，萧炎脸色顿时有些难看了。三位斗王强者，这云岚宗的实力果然恐怖啊。就在这个时候，云棱抬头冷冷地望着萧炎，萧炎，你若不是心虚的话，何必着急走呢？旋即目光环视了一圈巨树上的众人，各位，看萧炎的表现，恐怕是真的与墨城之死脱不了关系的，所以在宗主回来之前，我们不能放他离开，此事事关重大，还请诸位多多理解。云棱的这番隐隐带着几分严厉的话，让得法马等人眉头微皱，相互对视了一眼，皆是选择了静观其变。见到没有人出面阻拦，云棱又是松了口气，他的目光再度转向了萧炎，缓缓举起手掌，就欲将之擒下。就在云棱即将下令的时候，纳兰嫣然迟疑了一会儿，终于忍不住开口说道，大长老，这件事儿是否有些误会了？我先前与他交过手，如果他真是杀了墨城的人，不可能与我这般苦战的呀。嫣然，这件事儿你暂且别管，不管如何都至少让他在宗主回来之前留在这儿，到时候若真冤枉了他，我云棱向他道歉便是了，拿下他！随着云棱的声音落下，那三位拦在萧炎面前的白袍老者浑身气势猛然大涨，磅礴的气势压力犹如即将而至的雷霆风暴一般笼罩了整个广场，大战一触
继发，弥漫广场的磅礴气势直接让着萧炎的身形急速下降了十几米，方才把胸口那份气闷之感化去。他抬头凝重地望着三名白袍老者，心中大感棘手。三名斗王强者对他亲自出手，这也太看得起他这个无名小子了吧。广场上所有云岚宗的弟子都是抬头望着天空上的战局，对于需要出动三名斗王强者拦截的萧炎，他们同样感觉到是不是有点小题大做了呢？要知道啊，以天空上那三位长老的实力，就算拦截下斗皇强者也不是什么难事啊。当然抱有这个想法的也并非只有他们，就连巨树之上的牧尘等人也是感到不可思议。因为云岚宗特殊地位的缘故，因此啊，宗内一些强者很少参加所谓的帝国强者的排名，要不然凭着这群老家伙岂不是把名次给占个大半吗？而这种举动无疑会让的一些强者心中略有不满，这可不是云岚宗所乐意见到的事儿。因此虽然帝国十大强者排行榜上除了宗主云韵之外没有这三个老者的名字，不过如果论单个的实力，他们或许比不上上次古河去沙漠所邀请的两名帝国十大强者排名上的风行者风离等人，不过要是联手的话，凭借着云岚宗特殊的功法以及合击斗技，即使是斗皇强者一时半会儿也难以把他们拿下。而这一次为了抓萧炎，三个人竟会一起出手，也难怪众人都是有些无语啊。嘉行天望着天空上的战局淡淡地说着，这个小家伙有些麻烦了，这三个老家伙出手就算是我也得拖上一阵啊，如果他拿不出击杀莫成时的那种实力，今天也只能留在云岚宗了。法马点了点头，法老头，你不打算出手帮一下吗？不管怎么说，萧炎也是你们炼药师公会的名誉长老啊。啊，嘉行天忽然转头对着法马笑着，法马摇了摇头，看现在的情况啊，那云棱是打定主意要把萧炎留下来了，我出面恐怕他也不会改变主意的。你也知道云岚宗的实力，我是炼药师工会的会长，代表着整个工会的利益，如果我直接出手帮萧炎，那会有损双方的关系的，所以我也只能找个机会替他说情了。只要他不是杀害莫成的凶手，想必云韵还会给我这个面子的。嘉行天嘿嘿的笑了笑，他自然知道法马不可能在这个时候出手替萧炎解决危机，他们虽然实力不凡，可是背后都有所牵扯，所以做事情呢就不能够随心所欲啊。在两人的身后听着他们谈话的海波东有些无奈的摇了摇头，没想到这最不愿意见到的事情还是发生了。不过为了能够恢复实力的复灵子丹，就算面前是云岚宗这座大山，那也只能硬着头皮撞上去了。云棱双手负于身后抬头望着天空，萧炎，放弃抵抗吧，在未查清事实真相之前我们不会伤害你的，只要请你在云岚宗居住一段时间，你干嘛要抵抗啊？萧炎嘴角一撇，冷笑了一声，目光在四周缓缓地扫过，寻找突破的良机。不过片刻之后，他便是失望地放弃了这个奢望。
因为对面三位老者无论是在实力上还是战斗经验上都远远超过他，防守之间几乎没有丝毫的破绽，弥漫广场的气势更是把他的飞行高度压迫到一个界限之下，而再往上的话，三名斗王强者联合的气势却足以让萧炎当场吐血倒退。望着没有理会自己话的萧炎，云棱脸庞抖了一抖，缓缓吐了口气，当下不再废话，手斩猛然挥下，抓住他。云棱的声音刚落，天空上的萧炎便是对着广场上盘坐的云岚宗弟子暴冲而下，这种情况只能先制造混乱方才有机会逃脱。哼，小子不要再负隅顽抗了。可惜萧炎的企图并没有逃过三名云岚宗长老的眼睛，其中一位头发雪白的老者背后双翼一震，便是化作一阵狂风，再度出现的时候居然已经把萧炎下扑的路线给挡住了。紧皱着眉头望着阻拦了路线的白发老者，萧炎低声骂了一句，他双翼挥动，身体强行扭转，然而身体刚刚转动，一名白袍老者便是诡异的出现在身前不远处，干枯的手掌对准了萧炎，丰富。随着音落，铺天盖地的狂风自掌心中暴涌而出，旋即化为一缕缕犹如实质的绳子，对着萧炎闪电般的缠绕过去。起点中文网版权所有，畅听网荣誉出品。风绳速度极为快，眨眼的时间便是囊括了萧炎周身所有的范围，老者手掌猛然一握，风绳急速的收缩，旋即犹如一个蚕蛹一般把萧炎包裹其中了。广场上那些云岚宗弟子张大着嘴望着几乎是一个回合就把萧炎抓住的白袍老者，皆是忍不住的惊叹起来，没想到斗王强者竟然强到这个地步，就连纳兰嫣然都败北的萧炎竟然仅仅一个回合就被逮住了，这两者的差距果然大得离谱啊。天空上那位施展丰富的白袍长老刚欲收回风涌，脸色却是微微一变，砰，一道轻微的声响，密布着风绳的蚕蛹居然间忽然猛地喷射出一道青色的人影，人影所过之处，那足以承受大斗师全力攻击的风绳却是瞬间化为一片的虚无。啊，是异火吗？果然很强啊。望着那冲出了风涌的人影，三位云岚宗长老争了争眉头，旋即一皱，对视了一眼，三个人身形再度展动，顿时间只听得天空上阵风阵阵，三人的身形几乎难以辨清，众人只能看见包裹在青色火焰中的萧炎不断的四处的逃窜着，躲避着三人的缠绕，看上去略微有些狼狈。逃窜持续了将近五分钟之后，三名云岚宗长老终于略微有些不耐烦了，当下也不再因为萧炎身上有异火而小心翼翼，三个人身形齐齐的闪掠，再度出现时已经成三角之状，把萧炎围困在一个面积不到五米的三角形之中。烽火墓壁，三个人一声低喝，彼此手掌遥遥对立，掌心中三种颜色各不相同的斗气暴涌而出，旋即以光魔之状闪电般的沿袭而出，仅仅是眨眼的时间便是在中心处相交接，顿时三人之间便是形成了一个三角形的能量光魔，而那光魔中间正是萧炎，眼睛死死盯着那笼罩了所有方向的光魔，萧炎手掌挥动，一缕青色火焰暴涌而出，粘附在能量壁之上，
炙热的高温让那里的光膜略微有些颤抖。不过每当光膜被烧掉一些之后，那块又会立刻涌现出一股更大的能量，将之修补得更加厚实。虽然拥有一火之力，可惜呀，两者间的实力实在差距太大了。况且对方还是三名斗王同时出手，若非是借助着对方对异火有些忌惮，萧炎早就被逮住了。该死的！望着这坚不可摧的能量囚牢，萧炎咬了咬牙，低声骂了一句。能量囚牢之外，三位云岚宗长老掌心中的能量缓缓催动，而随着能量的催动，那三角形能量囚牢竟开始缓缓的缩小。好了，朋友们，欲知后事如何，敬请收听《斗破苍穹》第244回。欢迎加入小刚同学交流群，一群10508136969，二群10601247878，三群13635841，和桑子一起聊斗破。